留个初生又去享受美食了。对，是的，去加餐去了。他每次就要在我们这种有事的时候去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个人烦都烦死了，干等，真的恶心。好吃吗？那个人怎么还没出来呢？他说明在里面也吃上了。它里面的更好吃吧？怎么还带了一点出来呢？什么玩意儿？空气鸡巴？真恶心，我只能说，硬控我们20分钟，我要畅饮。哎，爽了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离线玩家 online 频道，欢迎回到8GB 手机的时代啊！梦回5年前啊！我手上是 iQOO Z11，天玑7400，7200毫安时的电池，以及 LCD 的屏幕，再加上侧边指纹，还有屏幕支架。 OK， 好久没有见过了，真的是妥妥千元机。OK， 现在要找一个带屏幕支架的产线也是不容易了吧？确实了。我这台配置非常高级啊，还有屏幕指纹。没有塑料支架，还有9000的电池，屏幕指纹就行了。啊，什么处理器？天玑8500。天玑8500啊，卖2000多。对啊，卖2000多。啊，太厉害了，非常的值啊，配置最高。OK， 全场最佳。哎，我这台最近万人空巷的华为畅享90 Pro Max 呀，空腔在哪儿呢？配的是一个非常强劲的麒麟8000的处理器啊，但我接作方式呢跟你们不太一样，是侧边指纹。还有啥？不一样吗？看齐 Mate 最高系列，好吧？啊，你华为反正都是侧边嘛。然后呢，它这个镜头啊，就是也比较的家族式设计啊，比较的帅。8500毫安时的巨晶电池啊，是华为产线有史以来最大的电池了吧？应该续航上应该会有好的表现，我期待。你今天比我小啊？8000比较省电。看看华为的优化怎么样。然后呢，因为3台都是8GB 的这个运存啊，然后我们今天主要看他们的后台表现，所以呢，我们的后台是不会去杀的。那如果说有人手贱把它清了怎么办？哎，锤死他这狗东西！好，你自己就是你，肯定是你自己说的，肯定是你说的啊。相关的设置和流程我们打在公屏的某个地方了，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不要忘记了一键3连。那我们先开始打王者吧。哎呀，这个太大了吧？是再怎么样都比你好一点吧？而且你现在这个亮度也真的 LCD 真的是梦回几年前了，最高只能开到90帧。OK， 而且这里 HDR 也不能开，这里只能开到高。下面也是，画面质量都差一个档。而且你这个屏幕亮度，我现在拍的有点费劲，我只能说。然后我这个 iQOO Z11呢，它最高的帧率可以开到144，但是开了144之后呢，底下这个 HDR 就开不了了，所以我们先来用120加 HDR 先打一把。今天就不统一负载了，这没意义，没意义。华为畅享90 Pro Max 这个是我没有想到的呀，支持了120赫兹的这个刷新率，然后呢，自定义里面可以开到一个高的画质，在这里峡谷画质开到超高，我觉得很对得起这个性能了。你也开不了 HDR。哎呀，那你不管呀？那你说的批准对，你只能够拿到最高就是这么多了呗。120已经可以了，已经很满足了。我们差不多都是开到了一半的音量，我刚刚仔细听了一下，我这 Z11插着音质差，音量也小。我调大一点吧。现在换了一下，他们冲着太阳这一边呢，是右边的这台 Z11的亮度是最高的呀。谁把屏幕熄了呀？中间这个。然后其次是你这个华为，然后中间这台就非常的暗呢。我看中间什么在拉呀？好，拉到最高了，看一下。啊，拉到最高也是最暗的。刚刚还在欢呼啊，我1打3杀2个，转眼一看，我的华为帧率掉到60了，打了6分多钟啊。OK， 哎，现在又回到120了。啊，那很说哦，那是我死了之后是60，那活了之后就是120。OK， 但是我的 iQOO Z11呢，现在掉到90了。哦，明显就锁90了。你死了吗？他现在是活的呀。我没死啊。哎，你怎么说啊？哎。我的90也不是很稳，偶尔会掉到80多。你们两个为什么要换手机用啊？我想体验一下 LCD 屏这种至高无上的好东西啊，然后发现这个亮度非常暗啊，而且呢，用这个手机玩，感觉有种段位都变低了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你是 M 吗？你为什么要折磨自己啊？我感觉这个荣耀的120好像是有一点钝。华为啊，华为的120好像是有一点钝的，有点没那么真手的感觉。没你前面这个90流畅吗？就是我从华为的120切到它这个90之后呢，感觉它的90好像比我120要差不多，可能还流畅一点吧。真的假的？啊，好像丝滑一点，确实我又换回来了。确实丝滑一点吗？这么恐怖？你玩玩他的，我玩你的。你们3个在这里交换呢，搁这啊？可能是120赫兹风味吧，好吧，这华为这个。我玩华为啊，我怎么感觉这个画面也好脏啊，而且也不是很跟手的样子哦，不干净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它可能开的画质低一点。第一把王者荣耀5打了10分多钟啊，我这个华为呢
是死了之后是60，但是活着之后是120，但是感觉120不是很120啊。OK， 反正你们都玩过了呗，你们觉得呢？我们觉得还是我的 Z11叉可能比它流畅一点，你但是90是吧90啊，它打团的时候能掉到85、88左右吧，它亮度就这么拉了，我手动最高了。然后我的 iQOO Z11呢，从6分钟左右开始锁到90了，后面就一直是90。然后第二把呢，我打开它的144模式啊，然后再打开它的 Monster 模式啊。OK， 看是它 Monster 还是我先 Monster？然后这个华为呢也开了一个高性能模式，看看这个帧率或者表现会不会好一点点啊。补充一下，打开144模式之后，它的特效质量和画质都是强制降一档的。朋友们，这个天气真的是有毛病啊！对面还在出太阳呢，我们这边在下雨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这个地上，哎，这神经病吧？这天气就滴着2滴下来呀，就跟你一样呗。我可不是这样。对面辅助问樱木的钟馗怎么不勾准，然后我说瞎勾的，别管，我的宝宝我守护。好变态啊！刚刚跟太极又交换了一下手机啊，我真的感觉华为那个120真的是120吗？就我一上手，虽然这是144吧，其实我用不出来120跟144的区别，但是一眼的流畅，就是那个技能放的感觉都顺滑，跟德芙一样，你知道吧？德芙可以找我们打广告啊！刚刚我顶对面4个人冲上去了，然后樱木说我也来了，我要狠狠干对面。然后一个2技能钟馗的钩子勾中对面之后，我开始歇完之后发现干不死，然后江流闪现直接跑了，他妈的好狼狈！我是不是最后杀了一个人？天天搁这玩真的。结束了。第2把王者荣耀5v5打完之后，打了15分钟不到啊。我这台华为呢，就是还是跟上把一样，帧率呢活着的时候是120，最低掉到过115，死了之后是60，但还是感觉有点不太跟手。11叉没有任何问题啊，就是90帧嘛赫兹啊，打团偶尔掉85左右。iQOO Z11开了 Monster 模式之后也没有任何问题啊，一直都是144。刚刚有人说啊，新手键把这后台关掉了，就自己把王者关掉了，还好锤死我！这是一个王者没有关系，刚开始啊，无所谓。 OK， 朋友们，打完王者，我们准备来测一下信号了。我们已经在微信里面拍了1分钟的微信视频了。跟大家说一个啊，就是中间这一台华为，不对，中间这一台是什么来着？硬黑。iQOO Z11哦，对，中间这一台是 iQOO Z11叉，就是那个 LCD 屏的。它呢，我戴着墨镜啊，现在是正面看是看不到它的屏幕，它屏幕是黑的，我要从侧面看才能稍微看到一点点啊。但是把墨镜摘了就没问题啊，跟大家说一声啊。来吧，我们来发送一下1分钟微信视频，3、2、1点。哎，好，华为这边等于是晚了一点。哎，华为消息呢？哦，来，还是左边的 Z11会比较快的。为什么现在风这么大呀？烟头吹嘴里面了。 OK， 还是 Z11会比较快一点。OK， 它已经发完了，都是5G 网啊。OK， 华为也发完了。哎呀，Z11叉导还没导完呢。纯是处理器拖后腿。那确实，那差距这么大呢？哇，这个太慢了呀！太慢了啊！发还是挺快的，但是导出来实在是太慢了呀。好的，那我们再继续下载一个英雄联盟手游的安装包，大概是1.72G 的样子啊。来吧，点。哦，都能到17、18兆的样子啊。华为这边显示是22兆啊，上面。哎呀，这个中间的 LCD 屏这个观感是真的挺差的。好像从屏幕上看的话，它是有点偏绿，但实际上的话，在我们肉眼看是有点偏红的。现在是华为下的比较多呀，它一直在20几兆，其他2台大概就是16啊、17的样子。3手一电量也差不太多，95、96、97。你不电池最大吗？你怎么电池最 OK， 小啊？华为已经发完了。哦，下载完了。华为下完之后，2台iQOO都加速了。对，都变成快30兆了。哦 ，OK， 啊，差不多，2台iQOO没有很大区别。跪下。OK， 我们现在在用电信卡打电话，联通卡的流量刷抖音啊。大家可以看到中间的iQOO Z11叉已经 Game Over 啦。没有东西啦，不支持双通啊！看齐国际大厂，这叫啊，太厉害了，我的天 ，LCD 也是吧？刷不动啊，没用了呀。那其他2台刷一下吧，来先慢刷啊，好像没有什么问题啊。来，我们再快一点，我感觉有点卡卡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华为这有点不太跟手啊。对。然后iQOO那边就是感觉加载的也不是很快啊，这个稍微加速感觉就不太行了。那我们在最快吧，猛刷，猛刷。哎呦，好卡呀，都很卡。完了，就是不同的卡，你们知道吗？华为是不跟手，iQOO Z11那边就是卡顿。加载，哇，这个8G 真行啊！现在我们切换到用联通卡打电话、电信卡上网了，这个中间的 Z11叉依旧不行啊，朋友们。啊，你们刷旁边2台吧。
慢刷。我是觉得iQOO Z11会比华为稍微好一点啊。来吧，我们再加一点速。啊，好不跟手啊！是有点加载的，华为就是不跟手啊。我们最快来猛刷，猛刷就真的不太行了。猛刷 Z11还好一点，感觉 Z11电信比联通好一点。测完信号的朋友们，我们来看一下电量吧。我这个华为还有94的电 Z11 X 还有97。Z11还有94的电，然后我们今天已经用了54分钟的手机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走路，然后打个金铲铲去吃饭的地方。华为跟这个11 X 是一样的配置，也是60超新加极高啊。但是呢，哎，我就很屌了，我120至臻啊！我操，屌爆了呀，兄弟们！你这个 Z11 8500可以开这么高啊？你开吧，你肯定稳不住。你开吧，我能开就行。OK 啊，我们现在在这个多云的天气下看一下这个亮度啊，那就是iQOO Z11是最高的，然后其次是华为这一台，大家可以看到吧？没什么必要看了，走吧。所以今天你的续航要是比较差的话，是情有可原啊。我游戏开的又高，我亮度又高。对，确实。现在是120吗？包不是，看不到帧数。以前不是有吗？我记得以前也有哎。对啊，为什么这个看不到了？进新展场看了一下我这个华为的帧率啊，还是跟他老大哥 Mate 80 Pro Max 如出一辙啊，30帧好吧。真的就是非常的卡，朋友们。撑死40帧。开过高性能模式了，朋友们，帧率还是没有任何变化。没有变化。跟刚才一样。就还是挺卡的。哎，就这样吧，就这样吧。你们在研究啥呢？我们在研究怎么显示它的游戏帧率啊。OK， 怎么了？它这个帧率现在是不显示了吗？对，它这里没有显示帧率，之前iQOO 15是有显示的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就我觉得现在好像也没有120，我怎么感觉就你肯定没有120了，60、70左右。我感觉这个就顶多70、80帧了。一直没有顶满120啊。我们开个 Monster 的模式来看一看，开了 Monster 模式之后，好像是流畅一点了。我们把游戏打了20多分钟，来到吃饭的地方，当场打团人多的时候，我发现我的 Z11 X 好像只有30帧左右啊，所以我也把它游戏模式打开了。我这个华为刚刚突然出现了一次网络波动啊，选英雄选不了，大概持续了3秒钟时间吧。现在我们3台手机都有点烫了，我们把壳都摘掉吧。Z11和 Z11 X 都挺烫的，Z11 X 的温度是集中在摄像头旁边这一块，Z11的温度呢摊的比较开，热的地方比较多。但是华为就是温温的呀，它第一台帧率负载比较低嘛。你那就45帧左右，别说了。没45帧，30帧吧。Z11现在也没有60帧了啊。Monster 模式也干了，这个 Z11 X 开了游戏模式也没几分钟啊，怎么60帧又没有了？你看你跟华为谁比较卡一点？感觉你调完帧之后，你这个帧率还是比我华为要略高一点点呀，可能就5帧10帧左右吧。对。现在打团了，这帧率，那你华为来，它这边没有我这边激烈。我感觉差不太多吧，反正都挺卡的。然后 Z11这边是明显要流畅一些的。千年等一回啊，万年老六老八，今天居然拿了第1名，直接干翻那个摇曳的哈密瓜。是第2名，而且我是下质量才让你的。那我不太懂这个游戏啊，反正刚刚把它打过了。哎，你呢？我早就开始观战了呀。这个新展场打了33分钟啊，我这个华为的表现呢一直很稳定啊，就是稳定的低啊，然后团战的时候应该是有一个20多帧吧，更低了。Z11 X 最后它的性能模式也稳不住60帧啊，这7.4的性能太垃圾了。Z11刚开始的时候60到90帧左右吧，然后开了 Monster 模式之后又顶上来了一阵子，最后呢又掉到60帧以下了。但是无论如何，你的负载就是最高的。对，但是它真的好烫啊，我烫了一下。现在没刚才那么烫了。iQOO Z11还有84的电，Z11 X 还有87。华为还有87的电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后台啊，这个王者荣耀还是否存活呀？电，好没了，Z11 X 已经杀掉了。全都Z11还在，华为也重启了。哦，它在里面。它在里面。Z11是在的。刚看后台啊，都是7个，这个对于8GB 来说压力还是有点大的呀。Z11是唯一一个王者荣耀还在游戏里面没有重新加载的。那么现在菜上齐了，把手机交给大师来拍张照片吧。OK， 朋友们，我来拍照了，最轻松的一集啊，3台手机全都只有1颗镜头可以成像啊，爽死了，太棒了！华为这一台我们刚刚找了半天，没有水印，就是我们一般会开一个相框水印的，知道吧？其他2台呢，我们这一次就开那个照片里面那个水印啊，没有水印的那一张就是华为拍的了，太牛逼了，我的天！1位拍全部，2位拍单张啊，拍单个的菜来。这个iQOO Z11 X，我觉得就像是很多年前的手机啊，比魅蓝那些什么还差吗？
我觉得跟魅蓝就是一个水平吧，华为这个还稍微好一点。朋友们又发现一个区别啊 ，Z11这边是可以选这个基础风格的，就是它可以选一些影调的，但是 Z11X 这边就没有啊，只能选滤镜啊。而且 Z11X 这一颗好像没有防抖哎，我骑到2倍之后很抖哎，华为也没有防抖，大家众生平等了，好抖啊！去年1500好像可以买到 K80至尊和什么 Turbo 4 Pro 这种机器吧，现在1500只能买到这种机器了吗？还是8+56的？我没招了，朋友们，我没招了。我感觉华为好像拍出来确实好看一点。这个 Z11X 啊，我刚把华为的照片都拍完了，然后我把 Z11X 最后一张照片点开，它还给我加载了一下，就它还处理了一下，就是很慢。这太慢了。这个我刚返回，这个 Z11X 是转子马达吗？是的，没有错。刚试了一下，这个华为也是转子马达啊。Z11是有防抖的，也不好看，就是颜色太假了。我们吃饭期间就看 B 站1080P 原画直播，并且打开弹幕。现在看一下3台手机的亮度，我预感肯定是我的 Z11X 最暗。不是，我感觉你比较卡。啊，你的帧率好像有点低。为什么你看直播帧率也低？能看就行了，好吧？能看就行了，只能这样了。反正设置都是一样的，亮度倒是都差不多了。来，你的米饭。我要不是先让你给我装呢，我待会都没得吃。我们已经吃好饭了，也看完了30分钟 B 站直播了，但是我们有点累，不想动，还是再瘫一会儿好吧？今天有点热啊。我们再看20分钟的4K 60帧视频，还是 B 站。你在吃牙线呢？抠牙。现在我们已经休息好了，终于踏上新的路程了。现在我们打一下微信视频通话。大家可以看到我头上汗嘛，今天真的好热，现在有31度啊，朋友们。是这样的，这个左边的 iQOO 11呢还可以，整个的面色是比较红润的，也还好看，而且也还真实啊。然后中间这台 iQOO Z11X 呢就比较的暗了，又有点感觉奇奇怪怪的啊。这个效果感觉也就还好吧，也还真实。但是华为这边就显得第一是比较近，感觉美颜效果比较明显啊。这个人有点假假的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清晰度我也感觉是这个华为的要稍微差一点的，感觉它锐化挺严重的。而且感觉华为的上头，它拍出来画面帧率没有那么高。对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华为这边格外低一点。对，格外低一点，感觉还是比其他2台要稍微更低一点啊。好的，现在是后置镜头啊，我们看到一个紫色的屁股。东西不是啊，就是这个后置还是 Z11会比较广一点啊，然后 Z11X 就会近一点了。华为那个就介于2者之间吧，最广的就是 Z11了啊。其他的话就是华为这边的锐化感觉还是会严重一点了。OK， 朋友们，轮到我拍照了。本来我应该是要戴着墨镜的，但是我戴着墨镜看不到中间这一台iQOO Z11X 的屏幕啊。来吧，准备录像。华为最高是4K 30了，iQOO Z11X 最高是4K 30，1080P 可以60，我们刚刚看过了。Z11呢是4K 60帧最高啊，那我们就统一用4K 30帧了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屏幕亮度，中间根本看不清。对，中间真的很看不清啊。然后 Z11X 的亮度还是比较高的，但是这个华为的亮度就介于它们之间吧。但是华为的这个屏幕观感觉要好一点啊。等一下，华为这怎么可以切广角？是这样的，他们都只有一颗镜头，华为这个广角，它1倍是27毫米啊，它切的广角就是23毫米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就是它这里有一个23毫米，它就用一颗镜头，就给你一个好像有超广角，但实际上是没有的。那我们就给它用到这个最广的嘛，反正就是这一颗了啊。来吧，4K 30帧。OK， 现在我慢慢向他们走过去，我觉得华为的观感比较自然一点啊，而且华为会稍微广一点，这就是慢慢走的效果了。好，对到它的这一张大脸啊。好，这是 iQOO Z11，很红润，但是有点假。Z11X 我看不太清楚啊，但是目测它不是很自然。华为这个就显得，你看对比度有点高了吧，显得它不是很健康啊。好，现在我慢慢的转圈，大家感受一下这个防抖啊，我是单手拿着的。哎呀，4K 30帧真的好卡呀！现在我离远一点，向他们跑过去啊。这就是跑的效果了。好，现在转圈，跑着转。都忍不住了。又要笑了，又要笑了，又要笑了，又要笑了。好吧，就拍这么多吧，1分11秒。现在我们准备用他们3台的前置来拍一下，就是录像啊。这个3台手机现在亮度都是最高了。iQOO Z11X 到底要怎么用呢？我就想问一下，这个太暗了吧？用不了啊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中间根本就看不到了，我真的描述不出来，太暗了这个屏幕。Z11这个亮度还可以啊，华为这个也不是很高了。华为这个前置是可以4K 30的，大家看到了吗？
哇，好比肩后置了。哎呀，Z11X 就是1080P30了，Z11也是1080P30啊。哇，那华为还略胜一筹。统一一下，统一一下。统一一下吧，那我华为就调到1080P30帧了。好的，我现在来做一下3台手机的前置视频录像呀。哎呀，这中间这个太暗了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但是它是最广的，那确实。看到了吗？它是比较广一点的。左边这个 Z11有点像大头照啊，整个脸就是在屏幕中间铺满了。然后右边这个华为其实也蛮近的，对，但是比 Z11好一点点吧。对，Z11X是最广的。行，但是 Z11我们真的看不清它屏幕上的效果了，有点难描述。Z11还是这种比较红润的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华为这边就显得感觉会白一点啊。来吧，走吧。OK， 那我跑动一下。你要跑多远啊？好，转一下看有没有眩光，还是有一点点太阳的啊。今天是一个半阴不阴的一个状态吧，一个多云的天气吧。对，也没有什么奇怪的眩光吧。哎呀，这个 Z11X 我是真看不清了。LCD 屏我觉得在2026年乃至2024年吧，我觉得就是没有什么优势了。不要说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准备用3台手机的前置镜头来拍一下人像啊。是这样的，2台 vivo 不对，爱酷啊，都是要我们用的经典人像，因为它会让你默认挑一个那个人像的选项，我们都选的是经典啊。然后华为这边就没有选了，然后他们的美颜都是开着的。这个 Z11这边就显得人非常的粉嫩啊，好夸张啊！我头上是有很多汗的，朋友们，看一下效果。现在我们再用他们的前置拍照模式再来一张啊，来3、2、1。我们现在准备用后置的人像来拍一下那2个人啊，是这样子的，朋友们，这3个手机全都有3个焦段，一颗镜头硬给你干了3个焦段了。我觉得最搞笑的是什么？大家看一下这个爱酷 Z11X。2842跟61啊，大家应该看不见啊，大家看不见是吧？好，那它其实对应的也就是这边的1倍、1.5倍跟2倍啊，华为这边是1、2、3倍，那都默认的来吧。但是我现在从取景框里面来看，这个华为这边的清晰度是比较差的，它现在是1倍的状态，我已经能够感觉到这个屏幕上非常的糊了啊。其他2个是2倍，我都调到1倍啊，都要好一点，比华为这个明显是要好一点的。华为这个取景框锐化非常的明显，就默认的人像呢，从1倍开始了。这个28的人像怎么 Z11X 这么的近呢？你们2个怎么像那种就是貌合神离的夫妻一样啊？这真的是同一个焦段吗？我感觉它焦段差好多啊，跟刚拍美摄的时候是一样的，只有 Z11是有防抖的，明显要稳一些。随便嘛，这几台手机的拍照大家就看看得了。朋友们真的很热啊。我们再用他们的后置的拍照模式来拍一下他们2个，就1倍、2倍吧。华为我也不用那个假的超广角，好吧？你手要放哪儿呢？你他妈的变态吧！来，他就是要把手放在他屁股上，怎么办呢？别乱动，你别看，你也可以摸它嘛。接下来就在这里随便给大家拍一下这边的一些风景吧啊。我主要是看不到屏幕，凭着感觉来吧，不多说了。反正华为这个取景框就是锐化很严重啊，没有那么自然，都只有1颗镜头，有2台没有光学防抖，在这个环境里面就会显得非常的抖啊。我不知道是不是8G 的原因，这3台手机在我播那个变焦环的时候都挺卡的了。拍那个楼上吧，我的天呐，华为这个能看吗？这个5倍我已经觉得不能看了呀。这个是有光学防抖，真的是明显好很多呀。3台手机最高都是10倍，我就来一张吧。G11一直用的都是鲜明，华为这个10倍已经全是马赛克了。我觉得爱酷 Z11拍景感觉还是好看一点啊。这个爱酷 G11X 真的太暗了，我根本就看不清它屏幕上有什么东西。我把3台手机都接个取景框吧，这个取景框太恐怖了。我想跟大家说的是，我刚截图的时候，这个 Z11X 给我卡了3秒钟，让我以为我没有截到图，太夸张了。我们等一下看一下他们后台留存吧，好吧？再拍一下这个树啊，随便拍一下了，1倍、2倍了。其实我在今天开始之前都不知道这3个手机居然都只有1颗镜头啊，我以为 Z11会有2颗呢。我们刚刚数了一下，后台都是9个应用啊，都是差不多的。然后我们就往前面看一下这个金铲铲，好不好？点。哦。华为还在？真的吗？再点一下看看是不是死掉了？没有，在这里。能返回吗？能返回。看看。下一步，你看它是可以的啊。哦，牛。华为还在啊，华为金铲铲还在的，其他2台全部已经开始重新进了。哎呀，这华为可以、啊。上一轮不行，但是这一轮可以啊，进金铲铲还可以啊。那我们再从金铲铲里面进王者荣耀好不好 ？OK。我们看一下王者荣耀还在不在啊？我们王者荣耀刚刚是放在了商店的页面了。OK， 来3、2、1点。华为还在。华为在。华为在怎么不在？它只是没有在那个商店页面了。啊，都不在了。啊，都不在。哎，
你都录掉了，它这自己掉了。华为都录掉了，那这些就都不在了。它竟然还在这个里面啊，还比 Z11好一些。那就都有领先一次了。就后台流程就是这么个情况吧啊，大家知道就好了。我们先来看下电量啊，华为呢还有75的电，中间的 Z11X 还有72的电，左边的 Z11还有69的电呀。可以理解吧，因为Z11它整体的调度跟亮度都是最好的呀。确实，现在是下午的2点20分，我们就使用了3小时13分钟的手机了。接下来我们要使用高德地图步行导航去往我们中午吃潜艇的地方。还中午呢，还吃甜品呢。下午吃甜品的地方。那就去吃吧。吃吧吃吧。我们准备导航了，这次我们换一种方式啊，现在手机都架在架子上。这位朋友们知道我们为什么要现在拍吗？因为刚刚一木跟我说，再往前到太阳底下就看不清屏幕了。我们先看一下亮度吧，这要好像也看不清。看不太清啊，就是中间这台比较暗一点。现在3台手机的起始位置都是对的，它让我们在前面路口左转，但是左转就是一条直路了，我们就按照自己想法随便走吧。我们已经过完这个十字路口了，最右边的华为最先修正的位置是对的。3台手机现在屏幕都好暗，但是中间这台 LCD 的 Z11X 是最暗的啊。就在华为刚修正没多久，往前走了2步。Z11X 率先修正了，紧接着 Z11也修正位置了。现在3台手机的实时位置都是对的了。华为现在重新规划录像了，让我们掉头往回走了。OK， 其他2台没有动静。往前走了2步，中间的 Z11X 也修正了，也让我们掉头往回走。Z11还是没有动静哦。刚刚又往前走了2步，现在华为又重新修正位置了，让我们往前走了。OK， 是我们想走的路线。OK。Z11现在任何变化还没有啊，只是位置对的。紧接着又是 Z11X 重新规划路线了，跟华为是一样的，让我们往前走。但是 Z11一点变化都没有。哎，真无语了。我们又往前走了大概10几20米啊，这个 Z11终于规划了呀。它其实是比其他2台手机要少一次规划的。我们刚刚兢兢业业沿着导航走了10来分钟啊，现在终于要发挥自己的想法了。导航让我们往右边走，但是我们想左转啊，现在只有 Z11X 正确识别到了我们的位置。它虽然屏幕是比较暗的，但是它导航还可以啊。其他2台都在这个路上啊。对，都还没有过来呢。往前走了10米啊，这个左边的 Z11和右边的华为呢都是更新了最新的位置了，跟中间的 Z11X 保持一致了。现在这条路我们已经走了一半了呀，还是中间的 Z11X 最先规划了新的路线呀。其他2台都没动啊。又往前走了20米啊，右边的华为也规划了新的路线呀，只有 Z11没有动啊。哎，太拉了吧！这条路都快走完了呀，朋友们。左边的 Z11还是没有规划呀，我们马上就要……哎呀，这怎么办呢？这马上就要拐了呀！这真的拉完了。我们已经转到了新的一条路线上，只有左边的 Z11的实时位置是最准确的呀。但它没有规划路线，对，其他2台都是在规划路线上。然后在规划路线上的话呢，也是 Z11会稍微准一点啊。对，在马路上面。Z11X啊，然后这个华为是会稍微偏一点的，因为我们已经转过来了。对。然后这3台手机现在在大太阳下的亮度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还是 Z11会稍微亮一点的。对，哎，这个中间的是真的好暗。我们往前走了40米左右啊，左边的 Z11终于是规划了呀，但是它的路线好像不太对啊。它是在马路对面啊，对，其他2台都是在马路的这一侧是没问题的。对。那我们接下来基本会按照既定路线走了，那我们就把它们拿下来，边走边刷美团。刷。我只能说这个中间的 Z11X 非常的卡呀。哇，2台 iQOO 都是出现了大面积这个白色的东西啊。确实。华为是加载比较慢，但是华为不卡，确实。对。它只是会加载的久一点。这2台都会有白的，而且这个 Z11X 真的很卡呀。我们后台还是没有清的啊。我的天哪！我们刚才又过了一个路口啊，导航的规划路线是在马路的对面。但是现在我们实时位置可以看到 Z11X 是非常准确的，就在这里。Z11的实时位置现在也是准确的，华为的实时位置也是准确的，但是规划路线呢还是在马路对面呀。终于出来了，刚刚在这空白的地方停了好久。你们看一下这个 Z11X，那我们刷了一个美团，看到没？看这都已经有5秒了，燃尽了，10秒了，差不多有。我这个后台等会儿不能再留存了。现在我们在这个路口来看一下3台手机有没有虚空行走的问题啊？都停住了。但是它们稍微有一点区别啊，对，有个几米的区别，但是都没有动啊。我们过了个马路啊，现在看一下3台手机的实时位置是华为的比较准确呀，其他2台iQOO都没有动呢，都是在规划的路线上面。调理，快走，调理去。我们上了这个调理点之后，iQOO Z11实时的位置刚刚对了一下了，但是我们一下可能又回去了，对，它又回去了。但是 Z11X 是完全没有过来的，那往前走，来，位置又对了。OK， 看一下。
哎，位置是正确的位置。OK， 11X毫无变化。华为实时位置还是刚才的，没有变化。往前走了100来米，我的11X的现在位置是对的。我们刚刚步行导航了50分钟，期间刷了10分钟的美团。在这期间的表现呢，肯定是我这台 iQOO Z11是最差的。虽然我的 Z11X屏幕是最暗的，但是它的导航是表现是最好的。但是在把高德地图抓到后台，在刷美团的时候根本刷不动。白色加载页面太多了，只能说我的对手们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啊。华为虽然在前半段的导航表现呢没有这个 Z11X 那么好啊，但是在后半段表现还可以。然后呢，刷美团也没有出现什么像另外2位白屏那种情况。现在我的华为还有67的电，Z11X 是64。Z11还有60的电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去卫生间里面吃点小零食吧。结束了吗？好的，朋友们，我们已经到了这个信号非常抽象的会员制餐厅里面啊。3台手机都是没有环境测试适应的呀，但是中间的这个 iQOO Z11X 比较偏红啊，我们的肉眼看。现在我们联通打电话点。华为秒接，其次是 iQOO Z11X，然后 iQOO Z11是最后一个。现在我们进入到微信里面了，先来发送单个表情吧。点。华为发出来了。哦，华为发出来了。Z11X 收到华为发出来的了。Z11X 也发出来了。Z11呢？没动静，毫无反应。拉了。有一点点信号啊。拉完了。对，但是没有收到消息啊。无法连接到服务器。不转了，还是华为屌一点啊！我们都进到微博，只有它现在刷出来的东西了。别往下滑看看。这2台滑不了啊。对，华为刷新也能刷新。哇，哎，现在 Z11的消息也发出来了，但是微博2台 iQOO 都不行了。iQOO 全军覆没。我们华为往下再看一看吧。你看都是可以加载出来图片的，很顺畅。这个抖音就全军覆没了呀。右边的华为是能加载出来图片，但是根本刷不动呀。评论区也没有。中间这个什么玩意儿都没有，评论区都不显示。对，左边这个就显示了一个名字，评论区能打开吗？我看一下。算了，这样吧，放弃了。OK。刚刚切到电信卡之后，华为一直是无服务，然后我们开始录制之后，华为终于有了一点信号。我们现在开始用电信卡打电话。点。好，华为第一个接通。哎，第2个是 Z11， Z11X 能出来吗？不至于吧？那抓了重打一下看看。通了。接下来我们微信发3个表情吧，3、2、1。这一次都很快。现在我们用电信卡打开微博了，还是华为最先刷出来，其次是 iQOO Z11X。iQOO Z11是最慢的一个，现在没有图片和头像。好，我们同时刷新一下吧。3、2、1，松。还是华为最快。天哪！再刷一下。Z11X，再来一遍。3、2、1，松。还是华为。天哪，华为太效率了。这信号是从右到左依次递减。确实。我们现在进入到抖音里面了呀，还是右边的华为最先刷出来新的内容，然后其次是中间的 Z11X，最后是左边的 Z11啊。我们都刷新一下吧。你看最左边的 Z11经常是黑的。对。好，那么总结一下，就是联通卡呢就华为爆杀了呀，而电信卡呢，其实华为的表现会比联通稍微弱一点，但还是很强。在电信卡里面的话呢 ，Z 系列2台手机表现比联通要好一点，但还是很差。其中 Z11是比较差一点的。对，是的。我们现在到地下车库，准备来扫一下二维码。3台手机全都是联通的4G 网络，来吧。OK， 华为是最快的啊。Z11X 会稍微慢一点，而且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它这个 LCD 屏，你们可能在屏幕上看它是有一点偏绿偏黄，但是其实我们肉眼看它是有点偏红的。现在我们离那个二维码大概有5米左右啊，这个华为为什么显得全景框这么暗了呀？好，来吧，哎。Z11已经提前放大了，好，扫不清的。OK， 应该是扫不出来的，走吧，慢慢走。哎，华为也放大了，好，华为跟 Z11扫出来了啊，Z11稍微慢一点啊。现在我们到这个比较暗的地方来扫一下墙上我们自己的二维码，1米，还是华为快啊。3米的样子，来吧！哇，华为是不是有点爆杀？华为，哇，好厉害这个华为啊！
华为太帅了，遥遥领先。这个价位真的扫码快真行了。现在我们坐地铁了，地铁途中会刷信息流，还是抖音先开始啊？看一下你的。比如说放对了。是不是漏的有点多呀？不许看。为什么不许看？只有我就只有你能看能看是吧？你的呢？我的黑了，那没信号了，怎么？我都没了。哎，有了，又有了。刚刚跟高乐高换了一下手机啊，高。然后我其实一直被华为这个刷新率蒙骗了，就是我感觉有120，换了他的手机之后呢，是这个 Z11，是就是 Z11 啊 Z11啊，我感觉好流畅啊，就是滑动很舒服，然后点评论区也很顺畅，也比较跟手是吧？所以华为感觉华为这个就是60到80左右，反正感觉不是很流畅，不是很跟手。你点个评论区看看。哦，进去了还好，哦，这个是感觉流畅。对，是的。你可能是165赫兹的屏幕，真假的？但它应用内应该也只有120啊。反正就觉得有一点点。对你这种上下滑的时候是明显不跟手。对。现在我们换到小红书了，来说。你这什么内容啊？真的是，你是什么东西啊？你就爱不爱看吧？我不爱看。这个号继承自韩宝。没有，已经是它的形状了。现在我们换到淘宝里面了，来刷一下吧。这什么东西啊？你真的恶心，我只能说。推送的问题好吧，跟我没有关系。我们从地铁里面出来了，刷完30分钟信息流了呀。现在我的华为还有59的电 ，Z11X 还有56的电 ，Z11还有50%的电。我们今天已经用了4小时55分钟的手机了啊。OK， 才将过半呢，这个。接下来我们准备用，你们两个人谁说话？我来说吧。接下来准备用百度地图步行轨迹窜一下南门口的巷子，我们走吧。朋友们，我刚刚意识到我这个华为啊。百度地图是没有步行轨迹的呀，它不支持这个功能。还没适配多久了？哎，没办法，那我们就用高的地图步行轨迹窜下南门口的巷子吧。我们的老朋友已经不见了呀，找不到他的踪迹了。上一次是下雨出了地铁就天晴，这一次反过来了，怎么说？感觉这个天公在跟我们作对啊，而且每次出来这个。感觉地铁坐了没有很久，但是为什么天气变得很差了呢？就天气变化很大，想吐好吧？我们今天上午还下雨呢，后面是大太阳呢。刚刚天空上还出现了一个洞啊，不知道是何人所为啊？干嘛？我们现在到这个杜甫江阁了，然后来看一下他们3台的步行轨迹情况。首先，你们这个距离就差了一些，发现了吗？ 789，谁偷偷没有走啊？这个起点的话，2台爱酷就已经全部进去了呀，只有这个华为，是在华为的店外面的，没有问题啊。回老家了。对，然后再往后就是2台爱酷就完全不懂了，好吧？它接下来从起点走的那个位置很奇怪，好吧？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包括这里，华为就很正常啊。后面这一条到巷子里面倒是差不太多吧，我觉得爱酷 Z11还是稍微差一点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它有波折啊，其他2台稍微好一点。回头路的话，就是中间的 Z11X 比较好了，非常的对啊。其他2台或多或少都有点差吧。这是啥？这折线啊？它这也是啊，它折了2次呢。8，对。下面这一节的话，3台手机都有点偏出去了，大家看到了吗？但是你要硬说好的话，还是 Z11X 还是好一点，它比较平缓一点啊。接下来这个学校门口呢，就是华为比较好了，它比较在路上啊，这个地方。其他2台都有点偏上了，看到没？都有点往上走了。好的，这个波折的小巷子里，只有爱酷 Z11会稍微差一点啊，其他2台都还不错，弯折都还是比较明显的。2栋楼之间这个位置，3台手机其实位置都也还可以，但是最好的还是中间这个 Z11X 啊，非常平缓。其他2台都稍微有一点点波折吧。现在风太大了，好多东西飘到我脸上。从刚刚路出来的话，也可以看到这个 Z11啊，它是会差一点的，大家看到了吗？会比较偏路的外面一点。其他2台还是比较偏这个巷子里面的啊，就这个 Z11感觉就差一点点，你知道吗？它颜色跟其他2台也有点不对，它的速度记录也有点问题。确实，最后这个开过的古潭街啊，华为和 Z11X 都还可以，都是在路上的，只是一个偏下一个偏上。但是这个 Z11就偏出去了啊，而且它这个终点的位置也不对啊。你看其他2台终点是拐上来的，这个确实是对的啊，是符合我们真实的路线的。你这个是怎么回事呢？怎么办呢？你这个喜欢比较早的结束拉了呀？对，它结束的比较快。哦，这跟你本人一样呗。对，步行导航结束了，我们已经用了5小时17分钟的手机了。爱酷 Z11还有46%的电，Z11X 还有53的电，华为还有56的电呀。OK， 差距也不是特别大吧？对，现在我们用高德地图车载导航啊，我们途中会前往南湖路隧道，重点看他们隧道中的表现吧。好大的风啊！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！哎呀，我操！3台手机全都有车道级导航。
目前车道都是对的，没问题啊。正在左转，好像没有很大的区别哦。哎呦呦呦！好，我们有一个右转，现在我们正在转，可以说是如出一辙吧。OK， 现在我们要进入到隧道了。我们现在在左侧的车道啊，只有最左边的 Z11是对的啊。哦哟，哎呦，华为过来了，哎，他又过去了，完了，刚还想夸一下呢，结果他又过去了。我们是在左侧车道，又来了，华为又过来了。哦，华为又过来了 ，OK。这亮度对劲儿吗？这Z11叉，这个亮度太低了，朋友们。我们现在右边这个华为也到右边来了，好，我们现在又变到左边来了。没反应了是吧？那肯定是没反应了，因为这里是实线，所以它默认我们是不动的。但是华为的表现也还不错了，我们已经在这个弧线里面行驶了，现在手机都还行啊。OK， 从现在的这个情况来看的话，华为这边是落后了一点的，落后了200米了。对，我们就要进入到前面的这个岔路了呀，来吧。OK，Z11是最快的。欢迎Z11叉紧随其后。OK， 华为卡在那里了，我们都要出隧道了，朋友们。这个华为还卡在那个岔路口前呢。动了，华为它不动了。突然猛冲。哎，它冲到那个口子还没有进，但是我们已经要出隧道了，朋友们。哦，它终于进隧道了，进岔路口了。对对对。不是一下闪出来，还有个过程的。闪了。整个导航过程中，我觉得综合来说是华为会稍微差一点，因为它在隧道里的实时位置跟我们差的挺多的。另外2台表现都还可以吧。华为好的点主要是它那个导航的车道还可以啊。现在华为还有53的电，11叉还有50的电，11只有43的电了。OK， 现在我们用支付宝扫下动场单车的二维码吧。走。哎，Z11是最快进去的，但它有广告啊。好，华为那边没广告已经进去了，但其实扫到的是 Z11会比较快一点。有个畜生又去享受美食了，对，是的，去加餐去了。他每次就要在我们这种有事的时候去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个人烦都烦死了，干等，真的恶心。好吃吗？那个人怎么还没出来呢？他说明在里面也吃上了。它里面的更好吃吧？怎么还带了一点出来呢？什么玩意儿？空气鸡巴？真恶心，我只能说，硬控我们20分钟，我要畅饮。哎呀，爽了！我们扫一下这个店门口的共享充电宝的二维码，支付宝。哎，这个华为卡住了。哦，但它进去了，OK， 好。哦 ，Z11是最慢的。好的，我们到这个信号比较抽象的书艺朝鲜草了呀。现在华为的这张联通卡是4G，其他2台都是5G 啊。哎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Z11叉啊，它那个拉下来之后，后面是没有动的。这边是对，这个是卡的动的华为这个也没有。对，发送一下刚刚拍的1分钟的微信视频啊，华为这边它这个界面显得就比较简单了，看到没？就没有这边这么多东西啊。来吧，点 OK 呀。我们是几乎同时拍完的，只有 Z11这一次是有导出环节的，但是导的还挺快的。但 Z11叉它这个进度条动都不动啊。对啊，华为其实这一节应该是在导出的 ，Z11已经搞完了，哇，哦，华为已经在发了。这个 Z11叉是什么情况呢？动不动啊？哦，无法连接到服务器，看到吗？我靠！它网炸了，它5G 网络炸了。华为已经发完了呀。华为发完了，它虽然是4G，但还是第一个发完的。风味无际，我等会是不是连打游戏都不用打了？等一下，这个是没有开网啊？哦，开了呀！啊，这是怎么？它就是连接不到，是开了网的。飞行模式急救一下，怎么可能没开网呢 ？Oh my god！Z11好像也好不到哪里去啊。对啊，Z11也发的挺慢的，这华为爆杀了。哦，也有可能现在是外面在下课人很多的问题啊。那你人多就没网吗？不行呀，人多都抢不了了。那你很多地方都是人多的呀，那没了呀，就华为连接不到了。可以了，我提前下班了。就这样子吧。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准备下载啊，然后呢，这个 Z11叉大家看到吗？它右边这条电信卡突然没网了，它左边这张联通卡还是有的，它直接显示没有信号了，没了直接。华为这边还是4G 啊。Z11的联通卡也跳4G 了。OK， 那我们准备开始下吧。我们现在准备下载一个184兆的微信电脑，每天笑什么？甜甜的男孩总有咸咸的地方。你太恶心了，你天天那么恶心人，来吧，点。华为那边速度是还可以，Z11叉直接未知啊，朋友们。华为现在的网速是300、400K 吧？他终于找到网了，
它居然还挺快的，它有1.7兆。这是在干嘛啊？Z11现在落后了，我以为这个地方的信号变好了，其实并没有，该切 4G 还是切 4G。又过了一会儿，这个中间的爱酷11，哎，大家看到没有 ？Z11啊，它已经下载任务暂停了，因为它刚切 5G 了。Z11X 切 5G 之后也没速度了，我们点继续 ，OK， 点一下。华为那边是一直在 4G 在下的啊，哎，它怎么又停了？这个 Z11未检测到可用 W line， 为什么？把它关了。把 WiFi 给它关了看，它就是网不行，它切 5G 就不行，5G 是假的这里。OK， 又过了一会儿啊，华为一直保持在 4G， 慢慢在下，已经67%了。爱酷 Z11X 一直就是这么一点点速度啊，然后它从41下到42啊，这个 Z11又停了。算了吧，他已经这么想休息了。又经过了一段时间等待，华为要下完了，98了，下2台几乎没动，哎。Z11X 啊，它也来到了停了。来吧，华为还有1%。OK， 华为下完了。其他2台 Z11 20%，Z11X 45，不等了，绝对不等了，这好久了。这里怎么玩呀？我邀请他进房间，他进来了。那我想打王者要打不了。到底谁进来了？现在我们3个人都顺利的进入到了房间。我的 Z11X 就是90帧。Z11的话呢，就是120最高画质，然后这里的游戏助手里面是均衡模式。我的华为呢还是120帧极高的这个帧率啊，然后一个超高的分辨率。自定义这边呢是一个高的画质啊，然后下面也是超高的峡谷画质。来吧，开打10v10。Z11这个信号啊，刚刚进来就一直是红的，现在变绿了。然后连池现在是60多啊 ，OK。华为这个呢帧率没有什么变化，刚刚进来的时候是114帧，然后短暂就回到120了。你现在延迟是40几？对，刚刚的话最高是闪了一下，可能到了100多，然后又回到了这个40左右吧。Z11X 的延迟就是50-60，还可以啊。然后帧率就是80多90啊，最到90。Z11X 已经46010秒了，一直在460啊，现在变黄了啊，又变红了，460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 Z11呢，刚刚红了3-4秒吧，现在已经恢复了啊，又红了。你华为呢？没问题吗？没有任何问题，好爽啊！唉，我现在一动不了。哎，我这个华为玩到一半，玩了5分半啊，红了一下，哎，现在也在红。对，460就拖不动了呀。OK。在之前都是非常顺畅的，网络没有一点问题。现在是黄的。但是能啊，看拖不动了。也就是黄的呀。能正常吗？黄。他这边已经卡了几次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不想玩了。这把游戏已经打7分半了，爱酷 Z11呢已经红黄了3-4次了，现在帧数也是锁90帧了。哎，我开个 Monster 模式吧。哦，120了。OK。华为刚刚那个网络是短暂的崩溃了一下，然后现在又回来了，非常的舒服啊，又回到了30多、40多这个延迟了。但是你的帧率呢？帧率其实还是跟早上或者白天信号好的时候情况差不多的，就也是没有那么跟手。帧率的话也没有像120吧。我的 Z11X 这样打团的时候人很多，它最低有50多帧。刚刚怎么出现了一个9帧呢？你看到了9帧？我的天哪！电竞帧率啊！电竞3帧就够了，我的3倍电竞帧率呢？打了12分钟啊，我这个华为的帧率其实还是跟白天没有什么区别的，但是网速呢中间卡了一下，另外2台已经拉到不知为何物了吧？感觉这2个人已经麻了。我这个 Z11啊，这一局游戏里面，网速红了大概5-6次，然后还时不时的变黄，根本就不能玩。游戏帧数呢也是6分钟之后锁了90帧，然后打开 Monster 模式之后就回到了120帧。Z11X 这里只460了20多秒，其他就没什么网络方面的问题了。它的帧数有很大的问题，打团的时候36帧，然后最低又掉到9帧的情况，但是一下就回来了。那这里信号实在是太差了，我们出去再打一把吧。第2把王者荣耀10v10呢，我的爱酷 Z11就调到144，然后它的画质会相应的降一档。同时，我们把这个模式设置成均衡模式，看一下它均衡模式能不能稳住144。而且我要跟大家报告一下呀，这个外面的天气降温了，现在只有23度了。刚刚在店里面非常的热，现在在外面凉快多了呀。你看这个人连外套都穿上了，你什么时候带了个外套？这有先见之明好不好？什么叫先见之明啊？就是带外套。我们又不冷。第2把王者10v10打完之后呢，我这个华为帧率跟网络没有任何问题啊，果然啊天气好，就是上限高。你说什么呢？你不还是卡吗？啊，帧率就跟白天没什么区别，这不就这个调度吗？对
对吧？我的iQOO Z11X在外面的时候，好像帧率变好了一点啊，没有里面那么发热了。对啊，你的外套都穿上了呢。因为第二把王者荣耀时位是开了144的帧率，然后它强制降了一档画度啊，全程都是没有掉帧的，一共是打了12分钟。现在的话，我们用了6小时36分钟，我的 iQOO Z11还有30%的电。Z11X还有38的电。华为还有44的电呀！我的天哪！那我们的所有项目和流程大致都走完了，接下来都是一些垃圾时间了。这么多的电耗完有点困难，好吧？那我们直接给大家带来总结吧。现在呢，我们开始进行总结。先有我这个 iQOO Z11，今天一共用了6小时36分钟，还剩30%的电。我的 Z11X 最后还剩38的电。我的华为呢，最后还剩了一个44的电量呀。很难想象啊，有一天短焦指纹和塑料中框以及没有屏幕支架会变成领先的配件。iQOO Z11呢，今天表现比较好的地方呢是它的屏幕以及性能释放。屏幕亮度的话呢，在3台手机里面还是整体比较高一点，整体偏高的。然后性能释放也是3台手机里面比较好的，同时在TNG8500的手机里面也算比较好的，虽然它过程中比较烫。开了 Monster 模式之后，还是能够稳住帧率，但是它在那个经常产中基本上就只有60到90的帧率了。比较差的部分呢，就是它的步行导航拉的没边了，我受不了了。然后它的信号表现也非常的差啊，在我们的厕所环节是垫底的存在，在其他地方的表现也不及它的小弟，哎，别说比华为了，拉的没边了。我的 iQOO Z11X 今天用的是非常不爽，我先说它好的地方吧，只有高的地图、步行导航表现还可以，其他就没有什么很大的优点了。这台手机除了屏幕差、亮度暗、用着卡、有塑料支架、特边指纹以及扬声器差，这些已经很致命了，好吧？到底有什么好的？你讲了半天，它用起来反正真的不好，护眼，对不对？啊，这 LCD 可能是护眼吧？看都看不到了，看都看不清了，还护眼的。这我们3台手机反正都没有环境色自适应，它感觉看着还是有点偏红的。这个8G 的手机，它配上这个天玑7400的处理器真的不够用，尤其是我们把高德地图挂在后台刷美团的时候，那个页面全是白的，那缓着加载半天，20-30秒才能看到这个界面。这俩LCD 屏夏天在外面根本看不清啊。确实，我们今天是33度的最高气温啊，其实已经是很多地方的夏天的温度了，就那个表现太离谱了，这个看不清就是一个最大的痛点，其他看不清了，你还用什么手机呢？好了，到我这个华为的畅享90 Pro Max 来总结了。首先，它今天的优点非常的明确，就是网络牛炸了，他妈的，它这个网速真的很厉害。你假抗吧你！它今天全程在无论是下载还是这个弱网的游戏表现，以及弱网的下载，都是3台里面最牛的。我觉得比有些旗舰机或者卖的比它贵的机器还要好一点了。你把你说的钱吐出来啊！它的外围一些这个给的东西还是比较好的。首先屏幕啊，没有塑料支架呀。观感也比较好，对，观感比较好，就是看着眼睛不累。再一个呢，它有一个对称式的双扬声器啊，音质好不好先不提，但是确实让人听着就是没有那种上小下大那种感觉了，比较舒服。谁是上小下大呢？谁啊？我这是比收音机还垃圾的音质。好。他就这么形容，我真的笑死了。别的一些环节，比如说像步行轨迹、路线规划上，其实跟 iQOO 的 Z11X 是不相上下的呀。但是在车载导航里面，这个隧道里面表现有点延迟啊，比较差了。其他的话呢，它这个微信扫码也是比较快的，但是支付宝有点拉了，可能就是华为对于这个微信有特殊优化吧，好吧。接下来就是它表现比较差的地方了。它这颗麒麟8000的处理器啊，大家可能也比较了解吧，就是负载拉不到很高啊，所以电量最后是3台里面最多的，也是比较能够理解了。那你王者不是120吗？王者是120，就是120风味好吧，其实玩的真的没有旁边的iQOO Z11X那种流畅啊。它开90呢，就是感觉有种60、80、90来回浮动的感觉。然后无论是这个什么温度高也好，网络差也好，帧率还是那个样子。无论开了高性能模式也好，也是没有变化的。再一个呢，是在它这个金铲啊，跟华为的旗舰机型啊如出一辙啊。无论开不开高性能模式，还是30到40，我最多给40好吧，一眼的比较的卡。其他方面的话，其实就跟iQOO Z11X没有什么很明显的差距了。那你还是比它流畅多了吧？对。
这个机器其实在于一个基础的负载上面，还是有一个不差的体验吧。就是给长辈或者给老年人去买的话，还是比较的推荐的。但是如果说你想多任务啊，有一些更高负载的需求的话，还是看看别家机器吧。只能说华为系统只有一个最低的保障吧。只能说这个8G 的手机还是不太推荐大家买啊。对对对，虽然说它的后台保活可能在3台里面稍微好一点，但是也就好那么一点点。只能说今年这个内存的涨价确实有点夸张，就被迫性价比吧，好吧。确实。OK， 那么至于影像部分就交给大师来点评吧。真的假的？我真的还要点评吗？这3台啊，你就简单过一下吧。这3台手机的影像真的没有很多好说的，朋友们，都是只有一颗镜头在成像啊，其他你看到所有的洞全都是装饰的，好吧？华为呢，这个取景框的体验确实是有点差了，它取景框的锐化是非常的明显啊，看着非常的难受。2台爱酷呢，取景框差不太多，但是因为 Z11X太暗了，我根本就看不清楚啊。Z11就是一个标准的爱酷终端机的那么一个表现了啊。其实拍照没有很多好说的，那我就说一下录像吧。华为的前后都是可以支持到4K 30帧啊。爱酷 Z11X 的后置是可以4K 30帧，但前置好像只有1080p 30帧啊。爱酷 Z11呢就是 4K 60帧的后置和1080p 30帧的前置了，感觉是有点微拉，好吧。华为还有一点就特别奇怪，它只有一颗镜头，但它呢居然还弄了一个广角出来了，这个我感觉是有点误导性的。其实它这一颗的话，最广就是23毫米，但是它默认的那一个焦段是28毫米，所以它还往前弄了一个23毫米的广角啊，但它并不是超广角，都只有一颗镜头啊。总之呢，就是这3台手机呢，那就是扫码级别了，好吧？然后其中扫码比较好的就是华为了，仅限微信啊，支付宝稍差一点，对其他2台就是中规中矩，好吧？没有很多好说的。哎呀，这个折磨的一天终于结束了，再也不想碰这个8G 内存的手机以及 LCD 屏幕的手机了，太不容易了今天。有没有可能只是你这台 LCD 差？行吧，那么本期视频到这结束了，更多精彩内容请继续关注离线玩家。不。一个人好想下班，他好想下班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如果大家喜欢我们视频，不要忘记了一键3连加关注，更多精彩内容请预关注离线玩家。好了，我们每期视频都见，拜拜。太急了这几个人。